卫生间整理一定会用到的10种置物架，瞬间让你家的卫生间干净整洁好打理。第一个呢，纸巾盒，在我家马桶的对面安装了这样一个大开口的纸巾盒，像这种大卷的卷纸、抽纸，甚至大包的洗脸巾都能够轻松装进去，抽拉再也不用担心夹纸了，卷纸就从前出，抽纸就从下出，双吸盘上墙，随便挪位置，使劲一摁就能吸结实。再来个数量更多的毛巾、浴巾的收纳。一家4口，光毛巾、浴巾加起来都得7、8条。收纳困难的朋友，看我家，一条收纳杆直接上墙，搭配10个小挂钩，家里的10条毛巾、10条浴巾都能搞定收纳。就这样挂上去，它也不贴墙，通风也不影响。像我平常是把它直接安在门后头的，卫生间门打开之后呢，它整个也不影响卫生间的美观，真的是太推荐了。再来到洗手台的位置。家里的肥皂3、4块总少不了吧？像我家集中把它们收纳在墙角，全部离开台面。像平常打扫个卫生、擦拭个水渍，真的是相当方便。4、5块肥皂都能放得下，每层还有专门的接水盘，也不用担心肥皂会泡水了。还有这个又好看又好用的牙刷架、牙杯、牙刷、洗面奶、刮胡刀，还有这种巨难收纳的大梳子，一个工具全部搞定收纳，又结实又省地儿。全家的洗漱工具用它整理的明明白白，又整洁又好打理。来到我家的淋浴区，充分利用这个拐角空间，把洗头膏、沐浴露以及常用的清洁剂合理上墙，大大小小的清洁瓶都能够合理的归置，而且真的是稳稳当当。一层不够用，我家安置了2层，上面放洗澡用品，下面放清洁用品。洗澡的时候直接在上面按压取用，真的是特别方便。第6个。家里有老人或孩子的这个东西，你们肯定能用上，可以拆卸移动的花洒架。像平常拖把桶接个水、涮个脚，别提多方便了。上下左右多角度可调，给娃娃冲个澡也是很方便的。第7个呢，拖把钩，一个很小的小钩子，但是解决我们家拖把、扫帚、小地刷的收纳难题。用完呢，就这样直接把它给再挂上去，再也不用东倒西歪又复乱了，而且全部离开地面。像平常洗完澡、刮个水、拖个地也是畅通无阻啊。这种上墙呢，真的是谁用谁香，真方便。大盆套小盆，一家子盆都得3、4个，怎么收纳呢？把盆洗干净，大小摞一块儿，这一个钩子就能搞定4个盆的收纳。你说好用不？真的是又省地儿又稳当，而且还方便拿。第9个拖鞋架。像家里的浴室拖总是湿漉漉的，放在地上呢还真的很占地儿，咱们就可以把它们直接安排上墙，大人孩子的都能放，一次性放2双，放在卫生间真的是又控水又省地儿啊。第10个，有多少人家的马桶刷还是这样放地上？请大家立刻马上试试安排上墙，这样在拖地打扫的时候是真方便呀，啥卫生死角都没了。